能量，看的手机。3年前购买的 iPhone 13换个电池到底还能用多久？这是粉丝人生购买的第一台 iPhone， 一直保护得很好，从来没有坏过。目前就是电池不耐用了，电量用到20%就会降频卡顿，并且还伴随着发热的现象。他在我们视频左下角团了一张换电池的优惠券，找到了距离最近的4G 微风门店进行更换。更换电池的方案，我们推出的是木柏油品零细环大容量的电池，比原机的容量还有所提升，让实际使用体验更上一层楼。今天我们将这台手机的操作过程录成短视频，分享给粉丝朋友们。iPhone 用户帮忙点个赞，或许您的手机需要换电池的时候，也需要这种操作流程。能量，看的手机。你跟他说啊。哎。